哇，又来一条，又来一条，又来一条，哇，这个大哦，这个大哦。今天还是过来小河沟钓鱼算了啊，毕竟大水面那个水太浑太急了，不好钓啊，也钓不到鱼，还是小河沟靠谱，所以必须找小河沟钓鱼。好久没来过这个出水口钓了，按道理来说应该很多那个大罗非钓啊，那个罗非现在已经开口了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钓到一些大罗非啊。今天还是用两根鸡竿来守大鱼，然后用一根手竿来钓大罗非啊。咱们来开点钓大鱼的饵料，我又学到了一个好玩的啊。先来一点花生枯，再来一点香瓶饵料，最后加入老坛田鼠玉米一整颗的啊，这个是没有粉碎的，搅拌一下，然后加索尾，看着加就行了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咱们就得要这种硬的状态。今天还是用子母钩做钓啊，然后刚刚开的这个粉饵就是增加诱鱼速度啊，因为加了粉饵，那个小鱼来得快，来得快，那个大鱼自然也来得快了，这样上鱼效率它就高了啊，直接把这些饵料摁到铅坠上面去，丢下去诱鱼，就这样捏成一坨，咱们抛下去就 OK 了。鸡竿咱们已经抛下去了啊，来钓手竿，钓大罗非啊。竿子还是用2米7的握顶王者神箭，大罗非咱们钓边就行。挂蚯蚓来钓啊，罗非最喜欢吃蚯蚓的了。还是一样钓闷竿，毕竟这些水头是没退下去的，只可以闷了。你看有动作啊，应该是小罗非，中了。不小哦，嘿嘿嘿嘿嘿嘿，哎，我以为是小家伙呢，第一条就是个大罗非。我喜欢，我喜欢，我喜欢！哇，看到口水都流了。来展示一波，第一条就是一个大巴掌飞。我都说了，这个出水口贼多罗非的。哎，这根杆子有动作。中鱼了吧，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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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大，哎，手竿拎起来，要不然就炒粉了，不大不大，鲤鱼，不大，哎呀，小鲤子啊，现在又换了一个办法啊，老六钓法，穿玉米来做钓，因为刚刚上饵料的话很难钓啊，走水太猛了，那个饵料丢下去就没了。你看，又一条，又一条，又一条，好像也不大哦，拉得这么厉害，应该也不大，又是小鲤子，哎呀，这么小，拉得比刚刚那个还要猛。喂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越小的鱼拉得越猛，看来还是老六钓法好玩。哇，你看这根又中了，刚丢回去的又一条。哇，这根杆子怎么这么狂口，狂抽狂抽狂抽鲤鱼哦，那条杆子又来了，那条碰到的，这个大，好狂口哦，这个大，这条都不用2分钟它又上来了，哎呀，好快好快！喂喂喂！哇，又来一条，又来一条，又来一条！哇，这个大哦，这个大哦，这条感觉不了哦，有点给力哦！哇，这个玩法真是好玩！喂，这条感觉不小哦，大的大的，大的大的。超网了，超网了！哇，好大啊，好大啊！我要开超。
好大，老六钓法。哎呦，凉了，扎草里了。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哎，那个棍子呢？哎，困住啊！困住啊！敲碗来了，敲碗来了，马上来！快点啦！哎呀，哦，我开心的要命啊！哦，好大、哦！来了，兄弟！哎呦，起来了，两斤吧，肯定有两斤。哎呀，老六钓法，连干了几分钟一条，几分钟一条，爽到爆啊！这也太过瘾了吧！哎呀，哎哎，那个杆子感觉有戏哦，那个杆子一个没中，哇，哇漂亮，好大，漂亮，漂亮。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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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终于中一条杆，哎，终于条了这根杆子。哎呀，总算能上一条了，这根杆子都没钓过鱼啊！哎呀，小卡拉咪也好啊。小卡拉咪，大鱼呀、啊！小卡拉咪，小哦哦哦哦！哎，好不容易钓一条鱼，又被他跑了。真的，这根杆子钓了一天就得一条，还给他跑了，吓死我了！收杆了，不钓了，不钓了，顶不住了，太晒太热了。你看，一身的猪油啊，炸出来的，非常的热啊，根本就顶不住。还是老六钓法靠谱啊！咱们明天去找个凉快一点的地方，这个地方顶不住。实在是太晒太热了，雨伞都 hold 不住啊，没风又没浪。今天钓得好爽啊，你还不钓了，我还想钓呢。已经暴富了。暴富我都想钓。罗非钓了很多。好爽。十斤八斤应该是有，只不过是罗非我不拍而已，因为它都不大，小的多。好爽啊，好爽、啊、好开心，今天是最开心。溜了溜了溜了，晒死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啊，大半桶，应该十斤八斤肯定是有了。鲤鱼四条，剩下的都是罗非啊。鲤鱼三个小的，一个大的，漂亮，简简单单暴富啦！大鲤鱼，北龟神了。这种小鲤鱼，放流，放流，剩下的是罗非啊。全都给他带走，他来接我的位置啊，狂抽罗非的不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收工。